后面还有那个计算和校准，这就是那个参数，这是刚刚监测的参数，这后面还有校准，这有一个发电能量的，就发电，发电其实我们也可以进去看一下，现在我们监测到的电压是100伏，我们可以点测点，这是测试，这是设置，这设置就是我们的时间要记录多少秒，就是间隔多少秒测试一次，这是30秒，我们可以降一点，最小30秒。这边就是保存到我的哪个路径啊？我们这边有 USB， 对 ，USB， 我们现在已经接了 USB 了，这就点去了。这是我们可以点测的，对，现在退出就可以退出了。我们现在就直接点测试。这是什么？按，请按退出。好，现在我们解刚才点的测试之后，我们现在进行那个测试，这里也有钟。它的费一个倒计时，到从30秒开始倒计时，每一个区段就是30秒。它计时完成之后，它会这边显示那个使用那个发电的情况，就是发电情况。好，刷新一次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发电量，现在是0.006。现在00081，就是在这个区间站它发了多少电量，这下面是发电量累计，停止，停止之后我们可以看一下累计，这就是日期，开始日期到终止日期总共累计发生了那个多少电，在这里面看，那这就是这9公里的。